苦楚至赞第二章，会中订婚宴第8集。订婚照由西湖登孤山，到浙江图书馆相拥中山亭。中央航校毕业典礼上，黄文墨坠机而亡的阴影，随时间逐渐在他心中淡化。他在时间里战胜了恐惧，他不再怕当寡妇，他定了主意，即便他的工作很危险，他也愿意嫁给他。穿湖蓝色旗袍的他，与穿空军制服的他，走在水天一色的西湖之畔，心中平安，使他们宛如亚当夏娃在吃善恶果之前的伊甸园。他们经过一家照相馆，就是杭州有名的你我轩照相馆。夫人拍结婚照，全家福都到这里。只见一对情侣手挽手从里面出来。慧，咱们照张合影吧，他说。哟，昨晚我没睡好，眼睛有些肿，怕不太好看，他说。照片出来，你若满意就当订婚照，不满意就再照，他说。试试看吧，他说。进了照相馆，照相师傅问，二位拍结婚照还是订婚照？有何不同？徐永道问。距离，两人距离有不同。照相师傅说。按结婚照拍。徐永道说。他俩坐好后，照相师傅说，二位的头再靠近点。从照相馆出来，他问，不是订婚照吗？你为何说按结婚照拍？结婚照与订婚照只是距离不同，我想靠你近点，他答。他们来到西湖渡口，过一条游船，泛舟湖光山色间。在湖里转一圈后，徐永道让船工把船划到孤山码头靠岸。他先跳下船，登上凸出来的长方形码头，把手伸给他，让他抓住他的手登岸。他们登岸地是牌坊对面，就是清康熙和乾隆帝下江南住过的行宫御花园旧址。会，清朝御花园现在是中山公园，就在这里，中山先生辞世2周年时，为纪念他，在皇家园林故地造了园子，取名中山公园。他说，水中央的孤山是湖中岛，被湖环绕。孤山在西湖周围众山中是最矮的山。会，你想象一下，在法国巴黎战神广场埃菲尔铁塔总高度是孤山的8倍半，与孤山相望的宝石山也比孤山高2倍。他说。徐教官不愧是教官，这么一比较就容易理解了，他说。先别夸我，还没说完呢。孤山不高，在西湖诸多岛屿中面积最大，比30个标准足球场还大。西湖天然形成孤山岛，四季景致、色彩、意境、诗情不同。游人漫步，去尽通幽山林石阶，凭栏山间亭台楼阁，赏梅花绽放，观杜鹃满山，闻桂花飘香，看雪花飞扬。徐永道如同专业导游般向严保慧叙述孤山之美。他边说边拉着他的手往台阶上走。听这位军人以诗人格调描述孤山，他心中欢喜，敬佩有加。孤山不高，
但在众山中，它卓而不群，有超凡脱俗，有独一无二之价值。此山有书香，有艺术，有名流。那栋拱券柱、拱廊两层红楼，带百叶窗，2层西式白楼，是浙江图书馆，从前叫浙江藏书楼，民国成立前2年才改名，也算是中国最早对公众开放的图书馆。他说：“勇，你知道吗？公共图书馆理念是由宣教士引入中国的。屋前藏万卷书，对于自家文人墨客，从此有机会在图书馆博览群书。”他说：“我在上海天主教会办的徐汇公学念书时就知道。”他说，他忽然想起有一次无意中跟他说过，他来杭州后一直想去浙江图书馆借几本中国经典书，弥补留美6年读中文书的不足。他跟他说，他是书虫，待在书里最惬意，图书馆是他的休闲别院。但他刚来，需尽快熟悉工作，空闲时都在医院图书馆查阅本院病历和药品使用记录，读工作方面的书，没顾上来浙江图书馆。他听了这话就记在心里，特意安排今日行程，待他泛舟西湖后，准备到孤山2个地方，一是孤山北路登岸码头附近的浙江图书馆，二是孤山南路的中山纪念亭。穿过中山公园，走到孤山后面便是中山亭。他俩走到图书馆门口时，他说：“哟，游完孤山再来图书馆吧，我要借不少书，背着砖头般沉重的书爬山，岂非自讨苦吃？我以为你近来只是阅览，想借走一堆书啊。”他说：“好不容易来一趟，不借几本书，多遗憾呀。”他说 ：“OK， 我带你先看《大自然》这本活书，走快点，不然时间不够。”他边说边拉着他的手，沿中山公园一路小跑，到路的尽头，石壁上“孤山”2字跳入眼目。会累吗？要不休息一下？他说。不累，但是没力气跑了。他说。他们沿着孤山石壁东面石阶缓步而上，到孤山南路，眼前出现与北路不同的景致。这里有片森林，小树林，使他想起秋日北美树林。他被眼前之景打动，心想：神真是公平，各处都造了美景。他见他们面露月色，心想：我真会选地方，他喜欢这里。会，这一片是中山纪念林，再往南走就是中山亭。他说，孤山南路中山纪念亭附近大片草坪北面有一片阔叶林，这些树是8年前种的，如今成材，枝繁叶茂，挺拔秀丽，树枝随风摇曳在山景湖光中。清澈蓝天浮着雪人样的白云，金黄银杏树叶在阳光中散发着柔和暖流，片片银杏叶好像只只活蝴蝶，或扶枝头，或摇摆手。枫叶有橙红，有鲜红，有朱红，衬托青绿香樟叶宛如翡翠。草坪里山径间地衣上藤蔓处，红叶黄叶散落满地，片片树叶被山风掀起，飞舞悬空，零落归地。严宝慧拾起一片枫叶说，中国枫叶美国枫叶没大差别，红的鲜艳，黄的悦人，只是形状有差别。
中国姑娘、美国姑娘都美的惊艳，只是体态迥然。徐永道说，看来徐永道诗人堪比徐志摩。他说，吾本独一无二，何须与人比拟。他说，他们说笑着走到通向掩映树林中隐约可见的中山亭的石阶小径。会看谁先跑到中山亭，你先跑3步。他说，永，这不公平，还是咱俩一起跑吧。他说，看，我都忘了，你乃新女性，好，给你公平。我喊，预备跑，跑字落地，咱俩同时跑。他说，同意。他说，徐永道深知他自幼就读注重体育的教会学校，养成喜爱户外运动习惯，并保持多年，体力颇佳。但是他故意让他领先少许。他沿着通往中山亭的石阶奔跑时，心想，这台阶的设计者想必是用心丈量过，高度不伤膝盖，宽度够走几步，只差1个台阶，他就跑到终点了。不料他脚踏空，扭伤脚踝，疼得他喊出声。他及时把他抱住，没有跌倒。他把他抱到亭子里，找地方坐下。只见他右脚踝肿，说，会坐在亭子里歇歇吧，过一会儿就不疼了。左脚以前扭伤过，右脚以前扭伤过。他说，他取下手表，表的正面放在肿胀处，说，表的上面很凉，可做冷敷。这只贴在他脚踝的手表是凉的，他心却感到暖。刚才他及时抱住他，才没跌倒。他身手敏捷，细致体贴，都温暖着他的心。他靠着他的肩，从中山亭远眺，看到西湖碧波之上，连接沟山和北山的西冷桥上，有一对情侣正在拥抱。他急忙把视线收回。会，你看到什么了？他问。我视力不比你这位轰炸机教官。这座中山亭从远处看像是普通中国山林之亭，近看细节才发现蕴藏西方经典。他说，可否请严老师细细讲解？他说，不敢当徐教官的老师。他说，会，我对亭子也有研究，看来你我志趣相投。他说，亭顶连续3角外檐，装饰多重西式圆顶迷你亭，6根中式方柱支撑迷你亭，支撑亭顶的是6组并行圆柱，12根圆柱顶部是 Baroque Ionic style， 并列漩涡浪花造型雕刻，浪花间有一朵石花雕刻。他说，会，看得出来你也喜欢山亭。中国山亭多木亭、石亭，南方有竹亭。以后有机会，我带你看大江南北各样山亭。不过这座中山亭非木非石非竹，而是钢筋水泥亭。他说，徐教官果真博学，即兴说山亭，好在我没班门弄斧。他说，承蒙才女赏识，不胜欣喜之至。他说，住在山里多好，能常走在亭子里小坐。他说，是啊，古代圣贤都想远离世俗，归隐山林。他和他坐着，四周静悄悄，满地落叶，被风吹起，发出微声，伴随鸟鸣。此处像伊甸园，只有园中树木，地上植物，天空飞鸟，水里生物，还有他与他，正如亚当夏娃。只是他与他没有违抗圣旨，没有违抗神的旨意，没有吃神不让吃的分别善恶树的果子。
脚不那么疼了，咱们下山吧，我有点饿。他说。好，我背你下山。刚才我就饿了，没敢说。他说。他轻轻把他的脚放低，俯身帮他穿鞋。站起来时，忽然搂住他，问他说：会，我一直开不了口，对你当面说那3个字。现在我要说我爱你。我徐永道将会用我所能陪伴你，保护你。几个月来，他一直期待听他说3个字：我爱你。刚才他差点跌倒，他把他抱到亭子里，把手表摘下，放在他的脚踝冷敷，现在帮他穿鞋。他很想说永，我爱你，然而矜持的他始终没说出口。今天就到这里了，多谢您收听收看。